成最当红的 3D 魔力烫，很多发廊使用同款机器，头发内外得包覆两层羊毛毡隔热，卷起来之后再插上电轴通电，靠蒸汽把头发烫卷。冒蒸汽的时候，看客人会不会太热过热，我们会用吹风机，然后帮客人降温，这样子的话才会保护到客人。隔热阻绝做好，从低温慢慢加热，设计师还会一路监控慢慢调整温度，就怕机器老化，电子阀卷短路故障，就可能有危险。它旁边这个加热孔老旧，对，然后它在插电的时候有可能会导致那一种电路故障。但动辄上百度的高温环境加温头发头皮，就怕蒸汽乱窜，温度一个超过皮肤的负荷，头发还没烫好，先把头皮给烫伤了。我就来不及，我就先把插头拔起来，就把手这样握起来，他开始就歇斯底里说：“好烫，好烫，烧起来了。”原来是隔热垫掉了，工作人员没发现，后面的电棒烫直接接触，造成客人严重灼伤。还有粗心的业者，电棒烫直接烫在客人的额头上，双方还吵得不可开交。也是直接电棒烫到我的脸。你干嘛骂我的厂长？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干你的事哦，我现在也把你录下去哦。你就躺在这里骂，你敢躺就躺，干嘛？一段时间就请设计师来看一下隔热垫有没有脱落，感觉太热就赶紧请工作人员调整蒸汽的温度，万一闻到怪味道甚至烧焦味，就要赶紧呼救，请业者查明原因，做造型才不会受伤还做出一肚子火气。记者蔡小刚、詹品宏台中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九点，让爱飞扬。